短裤配什么鞋？短裤相较于长裤更加的简单舒适，并且更加时尚性感，是很多女生在夏天都会选择的一种穿着。适合搭配短裤的鞋子主要有帆布鞋、小白鞋、小皮鞋、高跟鞋以及平底单鞋等。经典好看的帆布鞋是大多数女生的必备单品，穿着起来休闲舒适。帆布鞋用来搭配短裤，就算个子矮小的女生也是很适合的。小白鞋是所有鞋子中最百搭的鞋子，小白鞋搭配短裤会给人一种清新可爱的感觉，很适合那些看起来小小并且很可爱的女生。小皮鞋舒适时髦，用来搭配短裤是比较常见的搭配。用高跟鞋来搭配短裤会让你性感有魅力，并且还能够拉伸腿部线条，增加你的气质，让你更加的性感火辣，这是一种不错的穿搭。平底单鞋是很多文艺系女生的最爱，用它来搭配短裤会给人一种清新感，而且还很舒适，比较适合喜欢文艺的女生。